小五快来呀，三哥给你做了最近流行的口红，你看看喜欢吗？三哥我也来了，你是不是把我给忘记了？比比东，你来干什么？三哥，你上次可是说了，只有漂亮的女孩才能拥有你做的口红，我可是在家用了很多面膜，现在可是比以前更漂亮了，我现在要和小五比一下谁更美丽。谁说我不敢，我还能怕了你不成？我先来，看仔细了别眨眼。喜欢小五妹妹点这里，这里跟小五交朋友，为小五加油。是小五妹妹最漂亮了。三哥，你眼里只有小五，难道我不漂亮吗？你可拉倒吧，快点走，不然我用锤子敲你脑袋。阿三，咱们后会有期，拜拜。小五妹妹，你看三哥给你做了这么多的口红，够你用很长时间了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只要是三哥做的我都喜欢。